Hello，各位 KubeCon 的听众，大家好，欢迎各位来收听我的 topic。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议题是 Edge Mesh。Service Mesh 在边缘计算场景下的扩展与延伸。我们都知道，服务网格带来了非常丰富的流量治理能力，比如负载均衡、服务发现、熔断与限流、分布式调用链、灰度发布等等。这些特性在我们的系统中都发挥了非常关键的作用。然后我们要研究的就是如何将 Service Mesh 的能力延伸到边缘计算的场景。但是今天我要讲的内容可能跟 Service Mesh 本身，并不那么相关，可能更多的是一个网络的一些研究。为什么呢？因为在阶段的 Edge Mesh，它可能要去更多的处理边缘的网络问题，所以这个阶段 Edge Mesh 它可能更像是一个 network 的一个 mesh，而非是一个 service 的 mesh。OK，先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我叫王杰章，然后是来自华为的一名工程师，同时也是Kube Edge 项目的 member，然后也是 Kube Edge 子项目 Edge Mesh 的 maintainer。我自己呢，也是一位云原生技术、边缘计算技术的一个爱好者。我今天主要分为四个部分来讲解我的内容。首先，第一个就是边缘计算场景下的一些网络挑战。为什么网络问题要单独拎出来讲？因为，在边缘计算的场景下，它的网络可能并不像云数据中心那样子，它可能会有一些自己的特点或问题，所以必须要先把它讲清楚。我才能做进一步的一些研究实践。第二部分就是对 Edge Mesh 本身的一些架构核心能力进行一个概述。第三部分就是 Edge Mesh 的一个性能测试，因为 Edge Mesh 它算是一个数据面的一个组件，所以它负责了很大部分的一些流量的转发和代理，所以性能必须跟大家描述清楚。最后一部分就是关于 Edge Mesh 的一个后续的一个 roadmap。在讲边缘网络之前，先了解一下云上的，或者说云原生的一个容器网络吧。在 Docker 出现之后呢，Docker 也有自己的四种容器网络模型，比如 host 模式、container 模式、NUM 模式以及 Bridge 模式，但是呢，这个时候的 Docker 它无法去解决容器之间的跨级通信的问题。但是随着 Docker 的发展，它也对这些问题去做了一些解决吧。然后它提出了一个 CNM Container Network Model，这么一个容器网络模型。然后呢，也是将 Lib Network，然后作为 CNM 的一个标准实现之一贡献给社区。第二阶段就是随着 Kubernetes 的出现，然后 Kubernetes 主推了一个 CNI 的这么一个容器网络接口，然后去做这个容器网络的一个打通。Kubernetes 它本身可能并不负责网络相关的东西。而是所有能够兼容 CNI 的这些网络插件，去负责完成这么一个网络的一个打通的问题。它可能就是所有进出 pod 的一个流量，然后进入到这个容器网络，然后通过 overlay 的方式或 underlay，然后将一个流量送达到对端的一个pod 里面。然后这个时候呢，它每个 pod 都会拥有集群唯一一个 IP 地址。CNI 的一些比较有名的一些项目吧，然后比如说 Flannel 啊、Calico、Selenium 都是比较优秀的一些 CNI 插件。第三阶段呢，就是随着服务网格的发展，它跟 CNI 进行了配合，然后进入了一个第三代的一个容器网络模式，就是这些 CNI 这些服务网格的插件啊，它都会在每个 pod 启动的时候，往 pod 里去注入一个 set card 的一个代理，然后来提供一个4层或7层的一个
流量治理的功能，然后一些关于服务网格的明星项目，比如 Istio、Linkerd、Consul，都是大家所熟知的。接下来讲一下 Kubernetes 的一个服务发现。Kubernetes 的服务发现其实是跟容器网络是互相依赖的。首先呢，用户都会去通过 deployment，然后来创建一组应用的后端实例，对它进行管理。但是其实 Pod 它的生命周期是非常短暂的，可能会随着 Pod 的一些更新升级啊，或者它的迁移等等，它的 Pod IP 都会发生变化。然后我们把这个称之为 Pod IP 的漂移。然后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上游社区，就是 Kubernetes 社区提出了 service 的概念，然后每个 service 都会去对应到一组后端的一个应用实例上，然后通过提供一个恒定不变的 class IP，然后来解决 pod 后 IP 漂移的问题，然后同时也提供了 kub proxy 组件，然后来基于控制面提供的一些信息去维护 class IP 到后端 pod IP 的一个转换规则。然后当一个 client 需要去访问这个服务的时候，它一般来说就只需要去访问这个不变的 class IP，就可以了。然后这个流量会经过本机的一个网络站，然后最后呢被替换成真实的服务的一个后端的 pod IP，然后再通过容器网络将请求发送过去。云上的或者说数据中心的一个网络啊，其实是非比较好理解的。但是呢，在边缘场景下，它可能就会遇到问题。然后我们先把角度放大一点，我们先看一下边缘场景中它都有哪些关键的一些挑战。比如边缘计算的话，它细分的领域会比较多，它互相作性比较差，然后边缘的通信网络质量比较低。实验比较高，而且边缘节点经常位于一些私有网络里面。云上跟边缘的应用，它比较难实现一个双向的通信。而且还有很重要一点，就是边缘的资源一般来说是有限的，所以我们要去思考如何去瘦身我们的一些组件，然后让它比较更好的去运行在边缘节点上。第四个就是在边缘节点离线的时候呢，我们也需要业务拥有自制能力以及本地的故障恢复能力。第五点就是边缘节点它是高度分散，它是非常离散的，如何去高效管理、降低运营成本也是非常关键的一点。最后就是边缘节点的样式非常多，它一般都是一些异构的。然后呢，如何对这些异构资源进行一个标准化的管理和灵活的配置，也是我们关注的一点。但其实呢，这些关键挑战都由云原生边缘操作，边缘计算平台 KubeEdge 都已经对这些问题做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那个实现，然后也解决了基本上所有的这些问题。但是除了刚刚说的那些边缘计算场景下的关键问题以外，它其实还有一些其他的问题。我这里举个简单的例子吧，比如说我们在边缘有一个视频流的应用，然后呢，它要去跟云上的一个 AI 应用进行一个交互。首先它就是因为你上跟边缘它的网络它是没办法直接互相连通的，所以说它从就没有从边缘去对云上进行一个访问，但是其实你给云上的这些 AI 应用去配置一个公网 IP，其实也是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但是这就会引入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你如果云上的每一个应用都去配置这么一个公网 IP，那么其实你的 IP 是无法收敛的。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假如你云上这个应用想要去访问边缘这个应用呢，其实它做不到，因为我们边缘上的应用一般都处于一些私网里面，它一般不会有一个公网 IP，所以这就无法做到双向通信。所以这就是一个第一个问题，边缘的网络是割裂的，微服务之间它是无法跨服网之间通信。
任何问题其实是由第一个问题引入的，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做到微服务之间无法直接通信嘛，所以说我们就无法去访问到对方。那么其实边缘侧相当于就是边缘侧是缺少一个服务发现的能力。第三个问题的话，就是之前也讲过，就是边缘的网络要复杂，它可能左边这个节点处于一个局域网内，右边这两个节点它又处于局域网内。他们两个去不同的局域网，他们的网络不互通，或者这些节点呢，它本身又处于多层的 NAT 后面，他们的网络拓扑结构是非常复杂的，然后所以边缘环境下的一个主网配置管理是非常复杂的。如果我们要去让工程师去主动的去管理这些事情，其实是对于他们来说是很困难。于是，Edge Mesh 就出现了，就专门为了去解决这些问题。对，然后讲一下边缘计算平台 CubeEdge 吧。CubeEdge 想必大家也都对它有一定的了解。CubeEdge 呢，它是一个Kubernetes 在边缘场景下的一个延伸。它基于 Kubernetes，它的目标呢是将Kubernetes 对容器编排的这种能力，给它延伸到边缘上。然后 Kubeedge 呢，它主要是分为两个组件，云上的一个 Cloud Core，然后呢一个边缘消息通道，然后边缘节点上的一个 Edge Core，然后同时呢还有一个 Device 模块，用于去管理海量的边缘设备。关于 CubeEdge 的架构，我就不详细展开。然后网上也是有比较多的资料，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去查看一下。然后我们主要是看一下 Edge Mesh 在 CubeEdge 的一个架构中所处的一个位置，就是这最底下这一条 Edge Mesh 它打通了所有之间 pod 之间的一个通信，网络通信。你无论这个 pod 是处于同一个主机或者不同主机，或者说这些 pod 处于不同主机的不同的那个局域网内，其实 Edge Mesh 都可以让他们让所有 pod 之间可以进行通信。但是其实这个地方应该还有一条竖着的 Edge Mesh，什么意思呢？就是 Edge Mesh 它还能完成云上应用跟边缘应用，或者说云上 pod 跟边缘 pod 的一个通信，这也主要是简单的描述一下 Edge Mesh 的设计原则，或者说 Edge Mesh 的一个核心思想。首先轻量化，因为我们都知道边缘它其实是资源是非常有限的，所以我们要去做一个比较轻量的、极轻的一个代理组件，而且呢，我只需要用这个组件呢，就可以完成像 CodeDNS、CodeProxy 啊、CNI 插件等这些原生组件合力，然后提供的一个能力，由那个我这个边缘侧的组件就可以完成。第二个比较重要的就是一个云原生的体验，就是你云上或者说你 Kubernetes 你是如何使用service 的，就如何创建 service，然后怎么去用，其实对于 Edge Mesh 来说，它也是一样，你只需要去创建一个 service，然后你去访问它的 class IP，或者说你去直接访问它的域名，它就可以进行一个服务间的互通。第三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也是目前 Edge Mesh 来说一个最关键的能力，就是一个跨子网通信。它屏蔽了一个复杂的边缘网络情况，然后提供了容器之间跨子网的边到云，云到边，或者跨子网的边跟边之间的一个通信。第四点就是一个高可靠性，Edge Mesh 它通过了打洞能力来建立一个点对点直连，它的流量转发效率是极高的，而且在不支持打洞的情况下呢，我们也可以通过中继的方式来转发流量，然后来保障那个服务之间的一个正常通信。最后一个就是 Edge Mesh，它本身是一个分层的一个架构模式，它采用分层的代码结构，然后各个模块呢能够与原生的组件，比如 CodeProxy 啊、CNI 啊，
做一个集成，而且也支持它的动态关闭。那么，什么是 Edge Mesh 呢？就是目前这个阶段的定义是：首先，Edge Mesh 它是 Kubeedge 的一部分，然后呢，作为 Kubeedge 集群的一个数据面的组件，然后为应用程序提供了简单的服务发现与流量代理功能，从而屏蔽了边缘层级上复杂的网络结构。它有什么优势呢？首先，Edge Mesh 它主要满足了边缘场景下的一些新需求，比如说边缘资源有限啊，边缘网络的不稳定性啊，然后它的边缘的网络结构复杂啊等等，然后实现了高可用、高可靠、极致的轻量化。那么，什么是高可用呢？首先，Edge Mesh 它利用了 P2P 的一个打洞技术，然后来打通了边缘之间的一个网络，然后在跨局网通信的时候呢，当那个打洞成功的时候呢，agent 之间啊，agent 是什么？我后面会做一个详细的介绍。agent 之间它会建立一个直连的通道，如果打洞不成功的话呢，就会通过 server 后面你会介绍 server 做一个中继的一个转发。可靠性是什么呢？首先元数据，比如 service 啊。endpoint 啊，pod 啊，这些 K8s 的一些元数据，它都是通过Kubeedge 的边缘通道做一个可靠性下挖。第二点就是 Edge Mesh 内部它实现了一个轻量级的 DNS 服务器，你所有的域名请求它都可以在那个节点内闭环，它的域名请求不需要再到云上去进行一个处理。轻量化就是每个节点我只需要部署一个 agent，然后我可以极大的去节省一个边缘的资源。带来了什么样的用户价值呢？首先，目前来说最关键的一点就是使用户的集群上的应用具备了跨越不同局域网边到边、边到云、云到边的这么一个应用的跨组网互访的一个能力。然后呢，第二个，就是相对于你要在边缘去部署 CuProxy，去部署 CNN 插件，去部署Node:LogDNS 这一套组件来说呢，用户只需要在节点部署一个极轻量的一个 agent 就可以完成目标，也就是实现了一个 all-in-one 的一个部署。右边这个表呢，是 Edge Mesh 目前实现了一些主要的关键的功能，服务发现啊，流量的一些治理啊，负载均衡。音乐网关，然后跨组网通信，其实我们后面要做一个 CNI 的支持。简单讲一下 Edge Mesh 的一个架构吧。刚刚说到的 Agent 和 Server，其实 Edge Mesh Agent 它有别于 Sidecar，它是一个节点级的一个代理，每个节点有且仅有一个 Edge Mesh Agent。然后呢，它也细分一些模块，比如说 Proxy 模块啊。Proxy 模块有点像 CuProxy 吧，然后它主要是负责那个内核的一些 IP table 的规则的一个配置，然后去将一些应用的请求连接到 Edge Mesh 并存内去进行一个流量的一些处理和转发。DNS 模块就是 Edge Mesh 内置的一个 DNS 解析器，然后呢，它负责将节点内的域名进行一个解析，然后再返回个 class 的 IP 给应用，那这个模块就是用于那个做那个流量转发，然后 controller 模块用于获取一些元数据，然后 turn agent 其实就是刚刚说到的，用一个打洞技术，然后来连接所有的一些其他的一些 agent。然后 edge mesh server 它的功能比较简单，但是也非常的重要。它首先它与每一个 Edge Mesh Agent 会先建立一个连接，然后去协助两个 Agent 之间呢去进行一个打洞，然后在打洞失败的情况下，也会为 Edge Mesh Agent 提供一个中继的能力。这里再讲一下 Edge Mesh 的一个工作原理吧。先，Controller 模块去通过 Edge Core 提供的一个list watch 能力来监听一个元数据的变化，然后并去配置主机上的 IP tables 规则。然后呢，当一个应用去发起一个域名请求的时候呢，
Edge Mesh Agent 里面的 DS 模块会负责解析，返回一个 Class IP，或者说你应用可以直接通过 Class IP，然后来对对端的那个服务进行一个访问。然后呢，所有流量被 Edge Mesh Agent 拦截之后，进到 Edge Mesh Agent 的内部，哦，再由 Edge Mesh Agent 的 Terminal 模块，然后去进行一个转发。这个时候呢，在先前。它可能 Edge Mesh Agent 跟对端的 Edge Mesh Agent 可能已经建立了一个直连，那么如果建立起直连呢，那么这个流量就会直接去发送到对端的一个 Agent，由对端的 Agent 发送到对应的应用的后端实例上。但是在打洞失败的情况下，它就会 Agent 呢，它就会先把流量转到 Server 上，让 Server 做一个中转站，然后再把流量导到对端的一个 Agent 上。那么可能就会有些同学就会问了，那什么时候你打洞会成功，或什么时候打洞会失败，然后或者你打洞成功和打洞失败又有多大差异？那为了回答这个问题啊，我们就必须对 NAT 穿透进行打洞这个技术啊有一定的了解，但是限于篇幅和时长，我没办法做过多的介绍。感兴趣的同学呢可以。去上网搜索相关的资料，然后我这里就直接去给出一个结论吧。首先，NAT 的穿透能力它是跟 NAT 的类型是强相关的。NAT 主要分为两大类型，一种是锥形，一种是对称型。然后锥形呢又分为完全锥形、限制锥形和端口限制锥形。从上到下呢，就是从完全锥形一直到对称型锥形。它的穿透性啊是逐渐下降的，它安全性是上升的。然后呢，当有一端是对称型的时候，当另外一端是对称型或者是这种端口限制锥形，那么它的打洞是一定会失败，其余的所有情况打洞是一定会成功的。这是关于一个打洞成功率的一个简要的描述。那么可能。大家又会问，那如果我打洞成功跟打洞失败，打洞成功的情况下，我又会提供带来多少的一个那个转发效率的一个提升？为了回答这些问题呢，就是我们去做了一些实验嘛，然后分成两个实验，第一个实验就是一个介链的耗时，介链耗时就是一个 agent A 或者说 peer A 跟另外一个对等点 peer B 之间建立连接的这么一个时长。然后呢，这个实验也是先设置了两个基准组，就是 localhost 跟局域网内。localhost 的意思就是我的 agent A、agent B 都在同一个主机上，然后局域网内的意思就是我 agent A 在一个机器，agent B 在另外一个机器，但是呢，他们这两个机器都在同一个局域网内。然后剩下四组就是一些对比组。首先第一个对比组就是跨局域网的一个双限制锥形。它使用了一个中继的模式，就刚刚也说过，只有两个都是对称型，或者一个对称型，一个是完全限制锥形，它才会是中继。但这里为什么是中继呢？因为 Edge Mesh 它支持你去设置它强制使用中继模式，对，所以这也是一个比较关键的对比组。然后剩下这两个就是直连了，因为它不是那个双对称型，或者说一对称型一。完全限制锥形，所以它这两个中间这两个一定是一个直连，然后最后一个呢，就是刚刚也说过，如果是双对称型，那么它打洞一定是失败的，所以这也是一个中继模式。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实验结果，就是会比较可能会比较那个比较诧异啊，就是在双对称型的情况下，它打洞它时长是那个。对，花掉将近30秒。然后还有一点值得我们注意的是，就是，它在直连模式上反而会比中继模式它的建立，它可能会花更长的一些时间。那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在打洞的时候，它两个 agent 之间它要去交换一个网络的信息，所以说它会以中继的方式来消耗更多的时长。那可能这个时候就会有些同学就会问。那在中继的情况下，它居然要花30多秒去建立。那如果我要
发一个，比如说我要发一个 1KB 的一个消息，结果你建链的时间就花了30秒，我发这 1KB 的消息可能就只要几毫秒，那这个肯定就不合理，对吧？就有点离谱。但是其实不是这样的，因为什么呢？因为 AgeMesh Agent 的建链啊，它只在 Agent 加入这个集群的时候发生。比如说你左边这个 Agent 在刚加入这个集群的时候，它才会主动的跟其他的 agent 之间去建立一个连接，也就是当 agent 在加入这个集群后，它会立马的去跟其他 agent 建立一个连接。它建立的时间段，它是发生在这个时候的。这个时候呢，可能你的业务它还没运行下来，所以说它不会带来影响。所以呢，这个耗时其实我们是可以不用太担心。然后呢，还有个问题就是，所有的 agent 因为在加入集群后都会跟其他的所有的 agent 去建立起一个连接，所以最后呢就会形成一种这种 full mesh 的一个网格。啊，这也是就 Edge Mesh 的一个名称的由来，就是它所有 Agent 在形成以后就会构成这么一个 Full Mesh。啊，然后但是呢，这个时候又有同学可能会有疑问，就是假如说你节点规模很大，那么我每个节点上的一个链接的量就会很大，那会不会带来非常高的一个资源占用？其实经过我们实验后，其实并不会的。啊，举个例子啊，比如说这个时候我们集群有1000个节点。那每个节点上都会有999条链，但是呢，可能实际在使用的时候呢，你只会使用其中一部分，剩余的大部分可能你都是没用上的。然后这些空闲的链接啊，它只占极少的一个系统资源，就是说不用去担心它一个资源消耗。第二个实验其实就是关于一个函数的实验，就是为了回答直连模式下跟中继模式下这两种模式的它的一个数据传输的一个效率的一个差异性，这边也是直接给出一个结论啊，这边测量结果可能会有一些测量误差，但是其实在大量测量情况下，它其实总体的趋势是就是我下面描述的这么回事儿，然后也是截取了一段那个记录值吧。然后我们可以直接看一下，在直连的情况下，它其实它的效率来说，要比中继模式它是要提高，就是大概占中继模式传输效率的只有大概15%到20%多吧。所以说，以 P2P 直连的方式，它的数据传输的效率是非常高的。第三个部分就是关于 Edge Mesh 的一个性能测试，因为 Edge Mesh 它本身是一个数据面的组件，所以说它的一个性能啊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也只有把这一部分性能交代清楚了，用户才可能去放心的去使用 Edge Mesh。首先，第一个性能测试是资源的一个消耗测试，一般资源大多数都是测量一个内存的消耗。这个 CPU 的消耗，然后从这个表中我们也可以看出，在等吞吐量、等测试应用规模的情况下，单个数据面的 HMesh Agent 的内存消耗大约是 East to Proxy 的30%，然后 CPU 消耗，是 East to Proxy 的10%左右，然后控制面组件 HMesh Server 的内存消耗大约是 East to D 的4.5%。然后 CPU 消耗大约是 East to D 的0.15%啊，可能有些同学就会觉得这边的数据有点夸张啊，但其实是有一点就是当 Edge Mesh Agent 在打动情所有的 Agent 都在打动情况成功的情况下，所有 Agent 都是通过直连进行一个数据转发，那么这个时候其实 Edge Mesh Server 它本身是不用去做一个中继的工作，那么相当于它就是一个空闲的状态，所以这个时候呢，资源消耗占用啊是非常低的。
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测出一个比较非常好的一个结果。第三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就是，Edge Mesh 本身啊，它是一个节点模式的代理，它不像 Istio 那样，它是一个 Sidecar 的一种代理模式。那所以这个时候呢，它的内存内或者说一个资源的消耗，它应该是你一个节点上一个应用的一个倍数。比如说我一个节点上有100个应用，那么 Istio Proxy 的一个内存占用你还得乘一个100，那这个时候它的内存占用可能就是1 GB 多。然后 Edge Mesh Agent 呢是每个节点只有一个嘛，这种节点级的 DSL，所以对于 Edge Mesh Agent 来说，它的内存可能并不会增加多少，这是一个比较关键的一个。最后一个性能测试也是这种流量转发。对流量转发组件来说，非常重要的一个测试就是端到端时应用的端到端时延的一个测试。然后我们是在一个相同环境下去进行一个测试。其实关于 Edge Mesh 的一个性能测试，我们是做了非常多的工作，但是限于一个 PPT 的一个篇幅吧，我们不能都放上来，所以这里就放上了一些比较关键性的结论。首先，在我们分成了四个那个吞吐量的一个测试指标，分别是20、100、500、2500 RPS。RPS 就是 request per second 每秒的一个请求数。在吞吐量比较低的情况下，比如 20RPS、100RPS 的时候呢，Edge Mesh 的一个转发性能是优于 Istio，它的转发的速率大概提高了有10倍左右，而且我们可以看到，从这两个图中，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蓝色的 Edge Mesh 啊，它跟红色这个 Bare Metal 这个基准组的意思就是，无网格，它直接走的就是底层的一个容器网络，或者是那种Overlay 啊、Underlay 这种网络。我们可以看到，其实 Edge Mesh 的一个端到端时延跟这个基准组的测试结果啊，就基本上是持平的或者相同的，就是略高。就意思就是说，Edge Mesh 并不会引入过多的一个性能的一个损耗。然而 Istio 的话，在 0.99P 的时候就会趋于一个平稳，然后大概达到一个230多、220多的一个毫秒的一个延迟。但是 Edge Mesh 其实也，目前来说 Edge Mesh 也并没有那么完美吧，就是在比较高压或者说高吞吐量的情况下，Edge Mesh 的一个端到端时延它会达到，比如这个 500 RPS 它会达到一个700，然后在那个2500的时候它会达到一个900多，将近一秒。然而 Istio 的话，在这种高下，它的表现啊是比较好，在500多的时候，Istio 一直也是能保持到200多、250左右。然后呢，在2500的时候，它是350左右。总体来说，还是保持在500秒下了。所以这个结论就是，当请求量或者吞吐压力比较高的时候呢，Edge Mesh 的一个端到端时延波动是比较明显的，侧面也反映出了在高压下，Edge Mesh 可能有些不稳定性。但是有问题不要紧啊，我们目前也是在着手去优化 Edge Mesh 在高压情况下的一个稳定性，然后目标是给大家带来，无论在什么样的压力情况下，都能又快速的又稳定的去转发和代理一些用户的应用的一些流量。然后呢，这些实验我全部都是把那个测试框架开源到了我自己一个个人仓库下面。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也可以去看一下。然后呢，这个测试框架是的目标就是让任何一个人都可以实现重新实现我的这些性能测试结果。对，然后可能你测出来的具体数值可能会跟我有些许的偏差，但是总体趋势肯定也是相差无几的。
OK，最后我来说一下 Edge Mesh 的一个 roadmap。我们在今年6月份呢，是 Edge Mesh 从 KubeEdge 的项目中解耦出来，然后作为一个独立的子项目进行一个开源。然后在今年9月份的话，我们实现了这个阶段 Edge Mesh 最重要的一个功能，就是一个微服务的跨域网边云边和边边的一个通信。然后预计在今年的年底，然后去实现一个 Edge Mesh 的一个 Operator 自动化运维，然后在明年 Q1 的时候去实现一个 Edge Mesh 兼容 CNI。啊，这个地方的表述可能不太对啊，因为 Edge Mesh 它现在已经可以去兼容 CNI 插件、Flannel、Calico 等等，我们都已经测试过了。其实这个地方的意思就是去支持一些 CNI，让 Edge Mesh 能够做到在 Pod 的内部直接通过 Pod IP 去并通另外一个对端的一个 Pod IP。我们要在明年 Q1 要做的一个事情，然后明年 Q2 呢，我们是希望去做一个服务治理能力的一个丰富，然后最终达到呢能够对接标准的 Istio 去进行一个服务治理的一个控制。也只有做完这一步，才能。Edge Mesh 啊，才能称之为 Service Mesh 在边缘计算场景下的一个延伸和扩展。然后明年 Q3 的话是打算去做一个 Edge Mesh 的一个跨集群的服务通信。其实目前来说，有很多 CNI 其实也已经做了，或者说 Service Mesh 工具啊，都项目都已经做了这些事情。对。比如那个 Selenium，它其实已经支持了一个跨集群服务的通信，Istio 它本身也支持跨集群的一个通信。跨集群服务通信其实还是有比蛮多的一个使用场景的。对，所以我们是打算在明年的一个 Q3 去支持一个跨集群的一个服务通信。最后就是打波小广告吧。是，首先就是仓库的话都放在 KubeEdge 这个主项目托管，然后这是我们一个频道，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在上面跟我们交流。然后下面这两个二维码，大家如果感兴趣也可以扫描它。然后，可以第一个公众号，大家可以去接收一些 KubeEdge 的一些动态啊，还有一些推文啊等等。然后第二个二维码的话，你去扫描它，然后这个小助手会把你拉到一个 KubeEdge 的群里面。啊，有些问题我们也可以直接在群里面进行一个交流。最后补充一句，就是 KubeEdge 的话，其实无时不刻都希望有更多的云原生边缘计算爱好者加入到其中，然后一起去探索边缘计算的方向。OK。谢谢大家，我今天的演讲到此结束，谢谢。